露个脸吗？嗨嗨嗨嗨！还有大姐姐，哥今天拍了好多明星啊！哥今天拍到了，果然他们都是好朋友，果然在玩。刚拍到三个大胖子，哪有啊？猫旁边，哪儿啊？这花开的挺好的，有点像学校门口的那种花。这个是吧？很像学校门口的那种花，小黄花。这是迎春花吗？迎春花不是迎春花，迎春花是一条一条下来的。求求你的明天来哟。不知道什么叫哦，你好，你好，这个这儿狗仔，好，累不累？累，累就对了，累就证明我们在走上坡路。鸡汤汁，我们每次都有。下次记得要跟我们一起哦。这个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。泪就证明我们在走上坡路。哎，那你拍的不够上坡，我试试。这也太上坡了吧！我下坡了。不行，快回来。太累了。我也算万重逢，只是没良人。有，给你算。我也算万重逢，只是非良人。那李元迪是甩一个，穿风衣的都甩一个。来一个。一二三一。我也算万重逢，只是非良人。好棒！这片粉肠吗？吃这种垃圾食品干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就是垃圾啊。嗯，好吃。我们真是那句老话。什么？我吃屎都赶不上热乎呢。没了。没了。点外卖，有大运呢，我觉得你后面也有，真的感觉没有，怎么会有人有点暴力，手忙脚乱，真的是鸟屎吗？真的是鸟屎，好离谱，好离谱啊，好离谱，这是干的，对，你跟我说这是干的，鸟屎不脏，你尝尝。不是，可以的，就行了，你不要好了，没了啊，干掉，彻底没了，这里面是没了，闭嘴，没了，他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我身上有吗？没有，完全看不着，很干净，就离谱，这就离谱，被鸟屎砸成真的，超幸运。三角的这绣球花，拜拜。快热死了！肉
太阳一晒又变臭。我的那个邓布利多 cos 服像一个那个新疆卖羊肉串的道士。咕咕咕咕，往下走，往下走。咕咕咕咕咕咕。不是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要用正常人能听懂的话说，嗯。